大家好，欢迎来到下课行不行？大家好，我是台北曲艺团的段彦希，我是台北曲艺团的洪子彦。那今天我们来拍一下我们这个侠客行不行的特别计划，顾名思义，就是跟武侠有关。侠客练基本功就练拳嘛，那我们练基本功就练嘴嘛，所以我们今天要来挑战一下绕口令或是贯口。这个会不会转得有点太硬啊？大侠车轮战，本竞赛共分为两大主题。比赛过程中有两位参赛选手轮流上场，能顺利完成贯口或绕口令者将获得一分。而比赛最终成绩最低者将要进行神秘任务。那我会按照这个规则，就我们两个都拿不到分。那这个我们只要念不好呢，就丢脸难看。剪刀石头布，石头布。哈哈哈！那我就随便抽一个啊。刀枪剑戟斧钺钩叉拐子流星鞭锏锤抓躺棍槊棒，什么带钩的带尖的带刃的带刺的带峨眉针的带锁链的扔得出去的收得回来的，这十八般兵役兵刃，我是样样稀松啊！耶、yeah! 啊！第一题就绕鬼，哎，你让我好紧张，我怕是跟你一样。加油加油！本来会的都不会了，没事没事，反正我已经失分了嘛。刀枪剑戟斧钺钩叉拐子流星鞭锏锤抓躺棍槊棒，什么带钩的带刃的带尖的带刺的带峨眉针的带锁链的扔得出去的收得回来的十八般兵器，我是样样精通。好吧，那第一题就是子彦定，没关系，下一题还可以再挽回。那剪刀石头布，那哈还是我赢。燕青拳、李逵拳、鲁智深拳、关东拳、岭南拳、广东南拳、大红拳、小红拳、少林拳、达摩拳、罗汉拳、地躺拳、通臂拳，远了长拳，近了绝拳，这不远不近的划九拳，耶、yeah! ！哎，念完了，所以我要继续念。好，我得一分，我得一分。燕青拳、李逵拳、鲁智深拳、关东拳、岭南拳、广东南拳、大红拳、小红拳、少林拳、达摩拳、罗汉拳、地躺拳、通臂拳，远了长拳，近了绝拳，这不远不近的划九拳。哎呦，很嚣张哦！还这么花俏，是不是？哎，来来来来来，下一题，三弱石头布。拿起刀来，刀交左手，怀中抱月，往这一站，眼观鼻，鼻观口，口问心，这叫前瞧刀刃，后瞧刀把，上看刀尖，下看绸子穗儿，单刀看手，双刀看肘，大刀看滚手。哎，还是可以可以。拿起刀来，刀交左手。怀中抱怨往这一站，眼观鼻，鼻观口，口问心，这叫前瞧刀刃，后瞧刀把，上看刀尖，下看绸子穗，单刀看手，双刀看肘，大刀看滚手。哎，这个有点不 OK 哦。好，那这样应该是二比二，再接喽。不，嘿嘿，哎，我猜拳很强，内练一口气，外练筋骨皮，上练有鬼狗狗，上练再一次。内练一口气，外练筋骨皮，上练油锤灌顶，下练铁挡金钟罩铁布衫，达摩老祖易筋经，什么猫穿狗闪，兔滚鹰翻，骆驼纵，蛤蟆蹦，鲤鱼打挺，耗子钻洞，铁当啊。内练一口气，外练筋骨皮，上练油锤灌顶，下练铁当，什么金钟罩铁布衫，达摩老祖易筋经，猫穿狗闪，兔滚鹰翻，骆驼纵，蛤蟆蹦，鲤鱼打挺，耗子钻洞，很嚣张，还可以不用看。不是因为你都挑我背过的。这个有点不公平。没关系，我们现在只是基本功的嘛，对吧？我们到真正的比赛是后面那一 round 动物的。这个是蛮著名的一个绕口令，叫做哑巴喇嘛。哦，这就我拿手了。你来呀、啊！来，打南边来了个哑巴，腰里别了个喇叭；打北边来了个喇叭，手里提了个五金塔嘛，别的喇叭哑巴。哦，这就我拿手了。哦，这就我拿手了。哦，这就我拿手了。你不是拿手吗？哎，怎么会这样？拿手，再一次，打南边来了个哑巴，腰里别着个喇叭；打北边来了个喇叭，手里提了这五金塔嘛。别着喇叭，哑巴要用喇叭换提了塔嘛，喇嘛的塔嘛。提了塔嘛，喇嘛就不愿拿塔嘛换别着喇叭，哑巴的喇叭。别着喇叭，哑巴就用喇叭打的这塔，提了塔嘛，喇嘛一喇叭。提了塔嘛，喇嘛就用塔嘛打的别着喇叭，哑巴一塔嘛也不真是。别着喇叭，哑巴用喇叭打的这塔嘛，喇嘛一喇叭还提了塔。练习不要紧张，我知道你在观众在镜头前面丢脸难看。打南边来了个哑巴，
腰里别这个会不会太慢了一点？打北边来了个喇嘛，手里提了着五斤塔嘛，别着喇叭哑巴要用喇叭换提了塔嘛，喇嘛的塔嘛，提了塔嘛，喇嘛就不愿拿塔嘛换别着喇叭哑巴的喇叭，别着喇叭哑巴就用喇叭打了提了塔嘛，喇嘛一喇叭，提了塔嘛，喇嘛就用塔嘛打了别着喇叭哑巴一塔嘛，也不知是别着喇叭哑巴用喇叭打了提了塔嘛，喇嘛一喇叭，还是提了塔嘛，喇嘛用塔嘛打了别着喇叭哑巴一塔嘛，喇嘛回家炖塔嘛哑巴滴滴答答吹喇叭。哦，打南边来了个哑巴，腰里别着个喇叭，打北边来了个喇嘛，手里提着五斤塔嘛，别喇叭的哑巴要拿喇叭换提了塔嘛的喇嘛的塔嘛，提了塔嘛的喇嘛就不拿塔嘛换别的喇叭的哑巴的喇叭，别喇叭的哑巴就拿喇叭打了提了塔嘛的喇嘛一喇叭，提了塔嘛的喇嘛就拿塔嘛打了别的喇叭的哑巴一塔嘛，也不知是别是喇叭的哑巴拿喇叭打了提了塔嘛的喇嘛一喇叭，还是提了塔嘛的喇嘛拿塔嘛打了别的哑巴的喇叭一塔嘛，喇嘛回家炖塔嘛哑巴滴滴答答吹喇叭。我觉得中间还是有点糟糕，回锅重练。哎，摄影师不要这样。好，我们来三比二，三比二，三比二。没关系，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我们今天原来这个不是重点吗？